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叶星云和安云在洞中开始谈心，聊起了自己的师父帝爵。帝爵曾经告诉叶星云，顺天地之自然，一个人如果过分强求，消耗自身福缘，其实离祸世也不远了。这句话寓意很深，连安云也感慨，帝爵师父是一个睿智的人。帝爵到底是一个怎样的人呢？六道轮回、因果循环是世间最普遍的法则，但在万界仙宗中，有一个人却参透了天地，摆脱了轮回，超脱了生死，从人界踏入了仙界。他就是天元神宗宗主帝爵。他曾以一己之力打败五大宗门，成就六宗之首的威名，庇佑大商100年。在商朝覆灭之后，他超脱方外，羽化登仙。他在羽化前曾留给叶星云3个锦囊，让他遇到无法解决的困难时就打开一个。叶星云困在阎王地宫时就曾打开过一个锦囊，的提示是顺天地之自然，应心中之所念。这句话大风起初觉得似乎套用在哪儿都合适，不过叶星云在这句话的点拨下居然顿悟，竟然解决了当时的困境。这大概就是大风跟男主的差距了。帝爵再次出现的时候，是叶星云被魔人首领重伤，陷入昏迷，进入精神世界。帝爵再次出现，从他们的对话中，我们得知帝爵早在羽化之时就算到叶星云今日有此一劫。不得不佩服天元神宗的天眼算法，修之大成，确有通天彻地之能。他不仅传授了叶星云天元神诀剩下的部分，还度化了半仙级别的魔人首领，带着魔人首领就这样离开了。真别说啊，看着帝爵这远去的背影，颇有种事了拂衣去，深藏功与名的风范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帝爵师傅实力怎么样呢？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想法吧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